不知道口子在哪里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罐儿哥。新疆无人区河道挖域，无信号，无网络，长达半年之久。今天是挖域的第34天。今天的天空给大家看一下，昨天还是阳光明媚，太阳特别大，也特别热。今天的话，早上起来就成这个样子了，天空不作美。早早的起了床，还是在我们的露营地。这里2个帐篷是遮阳布，也是黄雨布。这个帐篷就是我的了，比较乱，给你们看一下，里面就是这个样子。中间就是我生火做饭的地方，这个里面焖的是抓饭，但是缺少了一种灵魂，没肉。今天是起得比较早的一个，他们都还没有起床。还是看一下我的这个种的瓜果，种的蔬菜苗，这是每天必不可少的，也是每天要精心呵护它的，朋友们。西瓜苗、哈密瓜苗长的第2片叶子已经快要出来了，两头都是小白菜。但是已经起来了，好像它缺一种营养。储水池，朋友们看一下，今天的话水涨得比较多，但是水的话相对来说还是比较清澈一点的。我们吃的、用的、喝的全是在这个地方了。天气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冷一点，我穿了2件，里面一件短袖，外面一件长袖。早上起来凉凉的，涨了很多啦。我们拦的那些地方，这个中间的小滩基本上都看不到了。要是再大一点的话，这些石头全部都给翻动了。这么大的水涨过河，我胆子比较小。很多朋友都在问，这种水要花到什么程度才可以捡到玉？至少有这个5倍大的水。中间那个滩基本上花大水的时候全被掩盖了，基本上都算是大水了。要是这个滩上有一点点水，也算是大水了。今天天空不作美，这个节日还是要过的。这不是我一个人的节日，这是大家的节日。8点多钟，他们都还没起床，所以说我就一个人趁早起来了。我拿了个什么，朋友们，拿了个铁铲，看一下我今天要干嘛。特别重要的节日，要给自己准备一点礼物，准备一点好吃的，看一下是什么，朋友们。大早上起来，先敲一点泥巴，就在这个地方。这个是不是出来了？白色口的，弄不起来了。这个不知道口子在哪里这个。看一下我这一包是藏了什么东西，朋友们。露营的背后这样上来，就在这个包这里，我就是埋在这里的。为什么我把它取出来了，要把它给填起来？我下面还有东西，知道吧，朋友们？就这样子，要来回的给它走一点印子，不然这样子太明显了。分了2层长的好朋友们，第1层长了，我把上面掩盖了1层土，填了厚厚的1层土，结果又把第2袋放在上面，所以说掏第1袋的时候，第2袋不会露出来。现在的泥巴更厚了，就这样。这里的蚊子太毒了，刚刚被叮了一下，这个中间这个周围全都肿了。点了一根这个熏蚊子的，我的米饭也成熟了。朋友们，这就是我要过这个节日的礼物啦，这么多。啥节日你不知道？你不知道今天啥节日？你们管你个鸟事！一包冰糖哈，特别的好吃的。这啥呀？哪个嘞？你看呢？玉米面，还有这个调料，这里还有大瓶。够了不？拿过去这个花生米，还有下面吃的东西，难得，你最喜欢吃的难得，你笑一下笑。哎呀，我靠，生活好啊！回忆小时候的味道。吃完的1袋花生米又来了，葡萄干1点，必须要有的奶茶，最有分量的1袋了，新疆巴丹姆补充糖分的红糖，大包的酥油奶茶，酸奶柠檬味的阿灰糖。最后一个了，咸鸭蛋。这就是我今天这个节日自己给自己准备的礼物。进来的时候把所有买的这些3包给分开装的，每包里面什么样子都有一丁点，每2个月掏1包。今天过节之外，我们还要吃2个月的时间。今天可以大方的吃一点，但是从明天开始，我们每一天就只能吃一丁点。算好我们在河道里面几个月的时间怎么样去分配？说了半天，可能你们还不知道今天是什么节日，全国小朋友的节日，6·1儿童节。虽然说我们人已老去，但我们要保持童年时代的那一颗童心，既要快乐
又要洒脱。作为我们一个成年人来说，这是一种生活的态度，既要对自己的人生负责，让家人过上更好的生活。或许每个成年人都向往童年时代的那一种潇潇洒洒、无忧无虑，有能力、有责任把自己的人生安排好，有更多的能力让关心你的人、身边的亲人过上更好的生活。后世的肩膀要撑起属于我们自己的小家。今天6·1儿童节，祝我们的小朋友们、大朋友们节日快乐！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继续给大家分享我们所有蛙鱼人的生活。再见。